哎呀妈，这招好不好使了呢？就你上大学都是，除了文科生不学物理，几乎理科生都得学习物理。又开始咳嗽上了，班人来了是不是？恭喜你中大奖了！你才中大奖呢！你知道你们什么时候最那个团结吗？知道吗？啊，就之前你们搁这咳嗽，给我整懵了。哎，我突然一下就咳嗽了。我咳嗽不好使。因为老师是骗我。还咳嗽还得看谁咳嗽，老师咳嗽都不好使，我咳嗽不好使，是不是？你们是不是中间是不是有什么密探呢？你说你第一节课困我理解，你第二节课你太困，第三节课也困，第四节课也困，晚自习也困，天天困。你说你咋那么多觉呢？你说你天天晚上干啥了你呀？打游戏了？第三节回家废寝忘食学习了，学到凌晨1、2点。然后天天晚上自学搁家，然后来学校睡了。你同桌给他拨弄起来，咋的有起床气不敢呢？我去拨弄去。你说你这个都能睡着，你是怎么想啊？